你们快说说的，我喜欢的婚纱他不给我买太过分了，你说爱他婚纱不舍得买吗？没领证的那时候你说你有多么爱他，当初我说的不好你偏要嫁，还讨我户口本瞒着我领证后悔了吧，求一件婚纱都舍不得买下，为何当初那么傻还一心想要嫁给他？你们站着说话不要疼，一件婚纱要8万吧，你们说献给彩礼还是买婚纱？女儿婚纱咱就不买啦，8万吧不要了也罢，女婿这次你做得很对，献给彩礼吧。